大家好，我是唐品飞，非常荣幸被邀请作为大提琴组的评审之一，来参与2025年哈尔滨勋菲尔德弦乐比赛的这次盛况。这次比赛呢，不仅是一次云集了世界级的弦乐精英的一次机会，更重要的是，再次可以向这些国际友人展示我们哈尔滨享有世界盛名的音乐美丽之城的实力和这个盛情。因此呢，我非常期待这次的盛会，同时也预祝2025年哈尔滨勋菲尔德弦乐比赛再次取得圆满成功。